大家好，我是台湾歌手王少峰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。那由于疫情原因呢，我们都留下过年，这个下就厦门的下，留下过年为疫情防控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，此刻用一首歌来表达我的心情。孤能一世舟海茫茫，海水鼓起波浪，孤浪一摇对着台湾岛，台湾是我家乡。通过视频向我们台湾的亲人还有我的好朋友拜个年，祝大家年年有余，身体健康，拜年啦。那希望疫情过后我们相聚在厦门，来厦门一起 happy 吧。